迎接5月11号三协合一的浴佛活动，慈济马来西亚分会从今年3月份就把每个月固定3次的共修改成了浴佛共修会。另外，在新山地区的慈济人邀约浴佛的脚步也加快了，挨家挨户的拜访。浴佛活动倒数，不止马来西亚华文报纸刊登，邀约脚步更不停歇。要把自己的烦恼那些不好的东西给洗掉，这个才是浴佛的意义。新山慈济人走入邻里，向印度裔居民宣导浴佛与竹筒岁月。曾经动过脊椎手术的志工林丽斯，身体疲累，心不累。这个累一定是会了，只是说抱那一颗心而已咯，不要去想那么多，只要可以做，能做一点就做一点呢。在实业家周瑞兰的安排下，志工群把握机缘，在舞蹈大赛的宴席上摆设摊位，广邀浴佛。我很愿意的为自己付出，来到了我现在这个活动的场地啊，让他去宣扬他的浴佛哈。期待万人浴佛。从3月开始，慈济马来西亚分会把每月3次聚会改为浴佛共修会，已经超过50场。这一个正言上人说故事呢，放在这个浴佛共修的时候呢，是非常好的。所以呢，让我们的大德哈更了解佛陀的伟大，更让大德了解佛陀的慈悲。王丽珍2年前接触浴佛后，每回都把唐诗镇的女儿带在身边，一同感受亲近佛陀的法喜。I'm almost about going to 60s, so if I don't do it now, I won't have any more time left. Beneficial to both of us. In a way, it's exposing her to Buddha. Maybe she doesn't know about it. I think she will learn.每个动作、每句唱诵、反复演练，凝聚的是对浴佛的了解以及更虔诚的善念。大爱新闻马来西亚报道。